어젯밤에 내가 잘못했어 이제 그만 나를 용서해줘 앞으로도 잘할게 잘할게 라고 약속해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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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by oh 나는 어제 내가 잘못한 걸 눈에 뜨고 드디어 깨달았네 baby, baby. 왜 넌 너만 보면 감이 자꾸 투정을 부리게 돼 其实我这一次来 Starbuck 我是想 try 看他们最新的这个系列，就是这个 Strawberry Drink，就是有 Strawberry 在上面，还有 Matcha 在下面的。所以其实我自己是很喜欢 Matcha 的啦，所以我也是很好奇 Strawberry 跟 Matcha 的结合到底是怎样的。然后我买的这一杯是 Medium Size 的，然后过后价钱是。 22块，25千，所以我想try看这么漂亮的外表，里面到底好不好喝嘞？我try看看。嗯，如果吼，你有给我看到有青色。 我也不是我叫抹茶的话呢，我觉得我是喝不出有抹茶的味道啦，完全那个味道是完全没有的。然后 strawberry 其实也还好，我觉得它味道也是很轻而已，就是甜甜的水而已嘛，不能这样讲啦。So 如果你有在沙巴喝过这个系列的水，你也可以让我知道你喝的好不好喝。呀，我觉得还好哎。 Shine with you, with you, with you. I got my head out this song.